欢迎来到咖啡屋，我是一彩。姐妹们，你有没有发现以前那双万能小白鞋 out 了？真正懂穿的女人早就从脚下开始换季了。走在街上，满眼都是棕色鞋子的身影，温暖稳重，还带着一股低调的高级感。可偏偏别人穿的洋气减龄，我们一上脚却显得笨，显脚大，还没气质。别急，问题不在鞋，而在搭法。今年秋冬，真正时髦的女人都换上了小棕鞋。今天一彩就教你，中年女人怎么穿棕鞋，才能又轻盈又高级。为什么小棕鞋会火？因为今年的秋冬风格关键词就是2个字：温度。比起过去那些浮夸的撞色、刻意的个性，今年的流行更注重质感和氛围。小棕鞋刚好满足了这一点，它不像黑鞋那么硬，也不像白鞋那么轻，它介于两者之间，刚好融合了稳重与柔和，力量与温度。穿上它，你不会觉得突兀，反而觉得整个人被安放了。这就是为什么那些气质女人一到了秋天，鞋柜里最常穿的不是高跟，不是运动鞋，而是那双小棕鞋。其实啊，我们每个女人都在经历一个从白到棕的阶段。年轻时我们爱小白鞋，它干净轻快有活力，像春天一样简单又明亮。可到了中年以后，我们不再需要用白去强调年轻，而是更想要一种温柔的稳重。小棕鞋就像人生走到秋天的那杯拿铁，有厚度，有香气，温暖却不炫耀。穿小棕鞋的女人给人的第一感觉是安定又优雅。她不急着去证明自己，但走在街上，别人会忍不住多看一眼，因为她身上那种高级的平衡感，让人一眼就能感受到她过得很好。你看那些日本主妇、法式女性，她们的穿搭永远离不开棕调，鞋、包、腰带颜色相互呼应，每一处都不浮夸，却刚刚好。这就是她们的秘诀，穿得温柔但有力量。所以姐妹们，小棕鞋不是一个新潮流，它是从容女人的秋冬标配。接下来我会一步步告诉你，棕鞋该配什么颜色，什么裤型，裙装最显瘦，怎么让棕鞋穿出年轻感。你会发现换双鞋真的能换一种气质。姐妹们，穿棕鞋最怕的不是鞋不好看，而是你让它老气横秋了。为什么别人穿棕鞋像刚走出日杂画报，而我们穿上就像秋天的土？其实问题就出在颜色搭配。棕色是一种情绪色，它可以温柔，也可以暗沉，关键在于你给它配上什么。今天我们就来讲清楚，棕鞋到底该配什么色才能显贵、显瘦，还显年轻。第一种，同色系穿搭，层次感才是灵魂。很多姐妹一听到同色系穿搭，就以为要全身一个颜色，于是头是深棕，身上是焦糖，脚又是咖色，结果整个人就像被咖啡泡过，看起来闷陈老。其实同色系穿搭的关键不是全一个色，而是深浅有层次。举个例子，如果你的鞋是深棕色，上半身就别再穿大面积深棕色，而是可以试试融入奶茶色、燕麦色、卡其色，这3个颜色和棕色属于一个色系家族，但明度更高，看起来轻盈干净。比如燕麦色西装外套叠穿浅卡齐衬衫，焦糖色长裤，脚踩一双焦糖棕月服鞋，那种由浅到深的过渡，温柔干净还显瘦。整体造型就像是秋日光影里的一笔暖色，整个人的气质就柔焦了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肤色偏暗的姐妹，上半身尽量别穿太深的棕色，靠近脸的颜色要亮一点，这样才能提气色显年轻。
第二种，基础色搭配，极简对比，最显高级。很多人觉得棕鞋不好搭，其实是因为他们只看颜色，不看平衡。所谓平衡，就是既要让鞋的颜色融入整体，又要在视觉上制造对比感。姐妹们，要说棕鞋最投缘的颜色，那一定是基础色。黑、白、灰、米色这4个颜色，永远是棕鞋的灵魂伴侣。简单却百搭，低调却最出彩。比如棕配白，干净又减龄。白裤子、白裙子、白衬衫，只要一搭棕鞋，就像拿铁里的奶泡，柔和细腻又提气，整个人的气质一下子就变得温柔起来。再比如棕配黑，稳重又有气场，尤其是焦糖棕配黑裤子，那种稳中带飒的感觉太迷人了。如果再系一条细棕腰带呼应鞋色，那种从头到脚的协调感简直高级到不行。还有一个我特别爱的组合，棕配灰，知性又安静。灰毛呢外套，白色高领，加一双深棕月浮鞋，这就是秋冬最舒服的搭配。一个阳光柔柔的午后，走进一家书香满满的咖啡馆，点一杯热拿铁，浅灰大衣随着步伐轻轻摆动，脚下那双棕鞋刚好映着木地板的暖光。你不需要滤镜，也不需要刻意摆姿势，整个人的氛围就写着2个字：高级。第三种，亮色点缀，小面积的醒神色最加分。棕色是一种很内敛的颜色，温柔稳重，但有时候也太安静了。如果整身都沉在一个调子里，就容易闷，没有层次，也没有精神气。那怎么办？很简单，加一点亮色，让整体活起来。但我说的亮，不是那种刺眼的荧光绿、鲜红、桃粉，那种颜色太炸，反而抢走了你的气质。我们要的是低饱和的亮色，就是那种一眼看过去就觉得舒服有高级的颜色。比如橄榄绿，柔和中带点知性；干枯玫瑰粉，温柔里有女人味；雾霾蓝，清冷又优雅；奶茶米黄，最有秋冬的松弛感。这些颜色不会喧宾夺主，但能悄悄帮你提亮气色，让整体造型更透气，更有呼吸感。你可以试试棕鞋配橄榄绿针织，再搭一条牛仔裤，一眼看去就是温柔又有文艺气息。或者棕鞋配干枯玫瑰粉衬衫，米白色裤子，整个人知性又带点小女人味。还有我最爱的那一组，棕鞋配雾霾蓝衬衫，棕色外套和白裤子，干净清爽，气质高级得刚刚好。那种感觉就像往苦咖啡里加了一勺糖，温柔顺滑又刚刚好甜。这就是秋冬最迷人的拿铁色穿搭。所以啊，姐妹们，别再小看这双小棕鞋，穿得对，它温柔的刚刚好；穿不对，它就闷到你自己都不想照镜子。接下来我们要讲更实用的棕鞋搭配指南，穿什么衣服、裤子、裙子最显瘦又洋气。一双鞋穿出3种气质，4种风格，你一定要听到最后。第一，棕鞋加浅色上衣，让上半身亮起来。秋冬穿棕鞋一定要懂一个原则，上深下浅，不老反显气。棕鞋本身偏暗，所以上半身一定要亮一点儿，不是亮色，而是有光感的浅色。比如奶白针织衫、燕麦灰毛衣、米杏色衬衫、奶茶驼色风衣，这些颜色和棕鞋最有呼吸感，让整体视觉轻盈又有温度。比如米白针织衫下搭深蓝色牛仔裤，脚上一双焦糖色乐福鞋，走在落叶铺满的小道上，风一吹，毛衣轻轻晃动，
整个人就像秋天的暖光一样，柔和安静。一彩提醒的是，棕鞋配上衣时，别把全身穿深咖搭配深灰，那样会让你像咖啡泡里的人气场沉下去了。记得上半身提亮，你的脸色会更有光。第二，棕鞋搭配裤装，显瘦显高显利落。姐妹们，你知道秋冬最能拉气质的组合是什么吗？答案是棕鞋加阔腿裤。棕鞋温柔，阔腿裤大气，两者结合就是松弛又显瘦的天花板。尤其是那种上宽下直的剪裁，能让腿看起来笔直修长。哪怕你是梨形身材，腿不直都能轻松藏住小缺点。最推荐的3种裤型：浅灰或燕麦色阔腿裤，最百搭，气质高级；米白直筒裤，清爽干净，显高显腿长；深蓝牛仔裤，休闲感十足，配焦糖鞋最减龄。比如周末去超市，穿着灰毛衣加米，白阔腿裤加小棕鞋，提着帆布袋，轻轻松松，干净又有型。这种生活气里的精致感，才是中年女人最动人的时髦。有个小技巧，裤脚别拖地，留出一点脚踝线条或鞋面轮廓，会让整体轻盈不少。棕鞋就是要露出来，藏起来就浪费了它的质感。第三，棕鞋搭配裙装，优雅温柔显腿细。姐妹们，我要郑重地说一句，棕鞋加裙装是中年女人的浪漫密码。它柔和显瘦，还带一点不动声色的女人味。经典组合有3种，一是焦糖棕鞋加奶茶伞裙，文艺温柔风；二是深棕鞋加灰格纹半裙，日系知性风；三是浅棕鞋加干枯玫瑰色裙，气质减龄风，比如一条 VA 字的半身裙，脚下是一双圆头小棕鞋，裙摆随着步伐轻轻摆动，整个人柔中带飒。哪怕只是去喝杯咖啡，也像在拍一部治愈系电影。穿裙子配棕鞋，看起来简单，但想穿出高级感，关键就在这4个字：露肤比例。你有没有发现，裙子太长，鞋太厚，整个人一下就塌下去了，显矮显闷，还容易没精神。但如果裙摆刚好过膝一点点，脚背能露出一小截，整个人就轻盈了，显高显瘦，还有一种不费力的优雅感。再来说说鞋子的选择，圆头款式最温柔，给人一种亲切的女人味；方头鞋更干练，有力量感，走起路来都带风，材质上也有讲究。漆皮鞋光泽感强，看起来更精致；磨砂皮则更自然，有秋冬的质感。你完全可以根据当天的场合去切换。去上班就穿方头漆皮鞋，干练有气场满满；周末逛街就换成圆头磨砂鞋，温柔舒适，又有那种生活的松弛感。这就是穿搭的高级之处，不是多复杂，而是刚刚好。姐妹们，一双小棕鞋能不能穿出高级感，不在价钱，而在搭法。当你学会用浅上深下的色彩平衡，掌握露肤留白的视觉节奏，那种松弛的时髦感就自然流出来了。接下来我们要进入更精彩的部分，风格搭配。同一双棕鞋怎么穿出4种气质？第一种，优雅通勤风，利落不呆板，温柔有力量。如果你是上班族，每天都要面对会议、客户或各种日常琐事，那棕鞋加通勤风就是你的气场装。比如一件浅驼色羊毛大衣，内搭相近色系针织衫，加灰色烟管裤，脚上一双深棕乐福鞋，手拎一只焦糖色皮质包，这一身不需要任何花哨设计，却散发出我稳得住，也懂生活的成熟魅力。
这就是棕鞋的魔力，它不像黑鞋那样强势，也不像白鞋那样稚气，它柔中带刚，恰好契合了温柔又有力量的通勤女性气质。想让通勤装更有高级感，在全身造型中加入皮质配饰呼应，例如皮带、包包、手表带，颜色与鞋呼应，整体瞬间统一又显贵。第二种，法式慵懒风，随性中透出高级。法式风为什么永远不过时？因为它骨子里就写着一个词，松弛感，而棕鞋是这种松弛的灵魂延伸。比如一件米白衬衫随意卷起袖口，下搭一条高腰阔腿裤，脚踩浅棕色玛丽珍鞋。如果天冷，外面再披一件焦糖色针织外套，手里拿着一杯咖啡，你不需要刻意打扮，却让人觉得他很有品味。这种法式慵懒风最适合中年女人，不用拼命去扮嫩，也不用穿得太刻意，颜色自然，线条流畅，鞋子温柔，整个人的状态就是舒服自在，很有故事感，想更显高级。可以选择磨砂皮质地的小棕鞋，比起亮皮它更低调有质感，也更适合秋冬那种柔和的氛围。第三种，文艺知性风，淡淡的色调里藏着温度。很多姐妹一到秋天都想穿出那种岁月静好的感觉，而棕鞋加文艺风就是最能表达气质的组合。比如一件雾霾蓝针织开衫，内搭奶茶色半身裙，脚下一双浅棕平底鞋，走在图书馆的长廊里，阳光从窗子洒下来，照在那双鞋上，柔和的像一杯温牛奶。这就是文艺风的魅力，它不张扬不刻意，但每一个细节都在说我在认真生活。如果你也喜欢那种温柔安静的穿搭风，那这几点一定要记下来。首先，颜色别太浓，尽量选低饱和度的色系，像米色、灰粉、浅卡其、雾蓝这些颜色，温柔又不挑人，穿在身上自带柔光滤镜，一眼就让人觉得舒服。第二，配饰别贪多，选对一个小配件，气质就出来了。一条丝巾，一对珍珠耳环，再配一个小巧的挎包，简单却刚刚好。第三，鞋型要有弧度，棕鞋最好选那种带一点圆弧线条的款式，比起尖头鞋更柔和，也更显温柔气质。这种风格特别适合喜欢安静、爱阅读，偶尔一个人去散步的女人。它让你的岁月感慢慢变成气质感，不是在对抗年龄，而是在与岁月和解。第四种，休闲减龄风，轻一点，松一点，更年轻。姐妹们，棕鞋不一定非得穿得优雅，也可以穿得减龄，关键在于让整体轻起来。比如周末逛街，喝下午茶，穿一件奶白 T 恤，外搭棕色外套，下穿牛仔直筒裤，脚下一双棕色德训鞋或小皮鞋，整个人既精神又轻盈。你不需要穿得复杂，只要掌握对比平衡，衣服松一点，鞋子硬挺一点，就能轻松拿捏减龄不装嫩的感觉。如果怕棕鞋太沉，可以搭白袜或浅米袜，留出一点袜边的呼吸感，会让整体更有层次，也更年轻。姐妹们，你有没有发现，当我们穿上棕鞋的那一刻，不仅是换了一双鞋，更像是学会了温柔的生活。接下来我们要进入最后一部分，棕鞋的5个隐藏穿搭技巧，让你时髦不费力。这里我会告诉你一些最容易忽略的小细节，袜子颜色、裤脚比例、包包搭配、材质呼应等，每一个都能决定你穿的贵不贵。第一个技巧，袜子颜色决定整身的呼吸感。很多姐妹穿棕鞋总觉得脚下沉，其实问题不在鞋，而在袜子。
袜子的颜色就是视觉延伸线，太白会显得突兀，太深又容易闷重没精神。那怎么办呢？秘诀只有一句，让袜子和鞋之间有一点温柔的过渡。比如棕鞋配奶茶色袜子，整个人都柔和了，温柔又清新。深棕鞋配卡其袜，层次感立刻出来，显高级又稳重。焦糖色鞋配米白袜，轻盈减龄，还透着一股温暖气息。这种细微的色差就是穿搭的呼吸感，看起来简单，但一旦搭对了，气质真的会悄悄提升一个档次。需要特别提醒的是，袜子千万别选花纹复杂的，尤其是彩色条纹，波点会显乱。简简单单的纯色，细纹里最显贵。第二个技巧，包包和鞋呼应，整体才成套。中年女人最怕的穿搭问题是，衣服各好看，但凑一起不协调，尤其是鞋和包，如果色系太跳，就会显得用力。育才有一个经验公式，鞋子颜色接近包包颜色加或减一个色阶。什么意思？比如你穿焦糖棕鞋，可以背一只浅一点的驼色包，穿深咖鞋就选焦糖包。如果鞋是光滑皮，包最好也是带点光泽。这种轻呼应的搭配方式比全身顺色还高级，就像画画的晕染，温柔却有重点。第三个技巧，裤脚留一点留白，人就轻盈了。有的姐妹说，我明明穿对了颜色，为什么还是显矮？那很可能是你的裤脚没留空气。不管是阔腿裤还是直筒裤，都不要完全盖住鞋子。黄金比例是裤脚离地2至3厘米，露出鞋面1/3，这样会让腿的线条更干净，鞋的造型也能被看见。特别是棕鞋这种有质感的颜色，藏起来就浪费了它的灵魂。如果是小个子，还可以把裤脚反折一折，露出脚踝或袜边，瞬间显高2公分，轻盈10倍。第四个技巧，配饰颜色不要多，一个重点就够。棕鞋的美在低调的温柔，所以配饰千万不要喧宾夺主。比如戴一对珍珠耳环，或一条金属细链项链，再或者一个丝巾，一个发夹，只要一点点亮就足够了。这个公式要记好，棕鞋加同色系配饰就是气质延伸。如果你穿的是深棕鞋，就可以戴金属金、焦糖、同色系的小物，它们属于同一暖调，视觉上会让你整个人发光。第五个技巧，材质统一，气质翻倍。很多人以为颜色对了就够了，其实真正的高级感是材质在说话。比如鞋是磨砂皮，包包最好是哑光质地，鞋是亮皮，外套可以有一点光泽，鞋是光滑的焦糖皮，配羊毛、针织、孬料最温柔。比如驼色呢，大衣加奶白针织裙加焦糖皮鞋，那种质地之间的对话，让人一眼就觉得她穿的有层次有温度。姐妹们，穿搭从来不是为了取悦别人，而是为了取悦自己。我们经历了生活的风霜，不再追求艳丽的潮流，而是更懂得那份恰到好处的体面。一双小棕鞋就像我们的性格，沉稳温柔有底气。当你懂得用色彩平衡、细节呼应、留白克制，你的穿搭就会自带岁月滤镜。在穿搭世界里，棕色代表安定与温暖，它不炫耀却有力量，它不张扬却能承托所有色彩。这就像中年的我们，不再需要证明自己，却依然能温柔地照亮一整个季节。当你穿上一双小棕鞋，请相信你脚下的每一步都在走向更松弛、更笃定、更美的自己。所以别再羡慕别人穿什么，你要做的是在自己的步伐里穿出从容，穿出气质，穿出光。当你穿上那双棕鞋，
就像走进一场温柔的秋风，脚下是生活的路，而你永远是那个最优雅的主角。好了，这期咖啡屋到此就分享完了。如果内容对你有所帮助，麻烦你订阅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。欢迎留言和投稿，在咖啡屋与我们一起学习别人的最好，遇见更好的自己。我们下期节目见。